还没有遇见 Type Plus 之前呢，我的女儿会比较时常的生病，会感冒，然后咳嗽严重，还会发烧，然后持续的时间其实是蛮长。每次如果她身边有同学生病的话，她就很容易被传染。然后自从服用了 Type Plus 之后呢，她的几率就降低了很多。Hello， 你好，我是 Aris， 我今年34岁，我来自槟城，我有一个9岁的女儿。这个状况发生多久了？自从孩子进入了那个幼儿园开始，就到现在已经是3、4年的时间了。他身边蛮多同学生病呢，就很容易的感染到他。有试过其他方法吗？其实我有尝试过蛮多的方法，还有其他的保健品，然后尤其是小孩子服用，所以我会比较去找一些比较安全的，甚至找了一些比较天然的方法，就是拿大葱拿去蒸那个水，然后让小孩子喝。可是那个味道其实是真的是难接受，小孩子也不大想要喝。然后甚至有些的保健品是有效的，可是价格蛮昂贵，如果长期服用，其实是一个很大的负担。然后怎样遇见 Type Plus？其实是我的一个亲戚介绍的，因为前阵子呢，他的家里一家人都中了 COVID， 然后他也服用了一段时期，就只有他跟他的小儿子是没有被传染到的，所以从那时候开始，我就是考虑了让我的女儿来尝试这个 Type Plus。用了多久见效？如何使用？我们喝了 Type Plus 大概有1年的时间了。其实我的孩子服用了大概2、3个礼拜，我就看得到那个效果了。每一天我都会给我孩子1包，然后除非生病的时候，我就会给他1天2包这样子服用，然后帮助他比较快的康复。用了的真实感受如何？口感、味道如何？因为每次如果他身边有同学生病的话，他就很容易被传染。然后自从服用了 Type Plus 之后呢，它的几率就降低了很多。还有它的口味呢，我孩子蛮喜欢的，因为它是果香味那一种，然后它的粉状倒在水里面很快就溶解了。其实我觉得我自己本身也是蛮喜欢喝，我孩子他也是蛮喜欢喝。会不会继续购买？或者推荐给身边的朋友？我其实还会继续再购买，然后也会同时推荐给我身边的朋友，因为它的价格其实是蛮平民价的，然后长期服用的话，对我们来讲说都可以负担得起。现在每当我人热气的时候呢，喉咙痛，我就会在睡前我服用2包，隔天我睡醒真的觉得说喉咙真的是疏解了很多。然后现在我们家里的小孩子呢，感冒生病的几率呢都大大的减少了，所以现在那个 Type Plus 呢成为我家的必需品。如果一旦 Type Plus 要完的时候，我就会慌了，所以其实很谢谢 Type Plus。